然有这样一家企业几乎垄断了深圳所有的旅游业市场，像是世界之窗、欢乐谷、锦绣中华这些五 A 级的景区都是他旗下的，他就是华侨城集团。那你知道他到底有多厉害吗？华侨城集团前身叫华侨农场，是安置70年代末归国华侨的地方。谁曾想到如今的他已经是深圳四大富人区之一的波托菲诺的开发商。1985年在中央的帮助下，华侨农场更名为华侨城集团，并且投资了7000万开发了锦绣中华项目。1989年开园，同年国庆每天都有3万人涌入园中，一年多便收回了投资成本。开业3年营收3.93亿，那几年深圳的冲印店中80%的照片背景都是锦绣中华，打响了华侨城集团的开工第一炮。也正是有了锦绣中华的成功经验呢，94年投资6.5亿元的世界之窗开园了，这个汇集了全世界微型名胜的景点，4年半便收回了成本。截止去年26年以来，收入超过了60亿元。98年欢乐谷开园，总投资20亿，创下了连续8年主题公园入园量全国第一的记录，营收入仅次于上海迪士尼乐园。07年耗资35个亿建成的东部华侨城开始试营业，到09年正式营业，这2年期间就营收了45个亿，可以说是开业即回本。除了传统的旅游景区呢，就连最新的网红打卡点欢乐港湾、欢乐海岸都是华侨城在运营的，可以说是占据了深圳旅游市场的过半江山，风风光光啊。可是好景不长，2018年的时候，华侨城旗下的旅游业营收骤然下降，你知道这是为什么吗？下期告诉你。